大家好，我是马上就15岁生日的王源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过几天我要在重庆开我的什么呢？15岁生日会。你们肯定很想知道时间和地点吧？那就让我来 tell you。先留一个悬念。我要揭开了，时间和地点就是，到时候你就会知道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虽然要保密 ，but 绝对非常值得期待哦。那大家一定要来我的森林小夜曲哦。好了，嘟嘟过来，乖，特别乖。那它叫嘟嘟，是我的小狗狗，它今天也有话要跟大家说哟。哎，嘟嘟过来，不要走，不要走。大家好，我是嘟嘟。元哥生日快乐！鼓掌鼓掌鼓掌。那以后也要给我买很多的小鱼干哦，小肉干，大家一起期待我的森林小夜曲吧。嘟嘟嘟嘟，过来过来，鼓掌鼓掌。哎呀呀呀呀！鼓掌鼓掌。哎，对了，我还要和狗狗给大家表演一个才艺呢。这个才艺呢，叫狗狗减肥操。哎呀，不要咬我！它好不配合啊，特别嗨，和我一起嗨起来！狗狗如果吃太饱，吃太饱，走着会跌倒。啊，它咬我！不行不行，我们好好跳一个操。狗狗吃完就睡觉，吃完就睡觉，自己要检讨。狗狗太肥会被笑啊！连狗都不配合我。1、2、3、4，汪汪汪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上就要满15岁的王源了，今天就在重庆开我的，感谢大家支持。4、2、3、4，汪汪汪！干嘛？不要走！不要走！趴了！不要走！坐下，坐到。狗狗如果吃太饱，走着走着会跌倒。快快带狗狗跑跑步，帮助消化身体好。狗狗吃完就睡觉，主人自己要检讨。狗狗